四款明星都在穿的小白鞋。第一双最新入手的 Starter， 我买这双是黑尾的，它是黄景瑜、宋亚轩、贺峻霖的同款，鞋底特别酷，上脚呢就是那种美式学院风。鹿晗也有一双，不过它是全白的。谢可寅上脚那双是黑白的，但这个系列最火的是焉栩嘉上脚的那款紫色的，穿上脚就有一种很潮的感觉。第二款是 Starwalk 的纯白板鞋，然后我这一双呢是黑色的，不过还是白色最火。杨幂、吴磊、刘雨昕都有上脚，很多明星都在穿。去年他火的时候呢，我还年少无知，然后我看邵明明在穿，我说明明啊，你这双鞋怎么有点不一样啊？我这是热巴同款好吗 ？Sorry， 是我土。第三款和第四款呢，就是休闲风。第三款叫 Tom Wills， 王俊凯、罗云熙、任嘉伦都有上脚。我发现他们搭这双鞋最大特点的就是他们喜欢搭白色裤子，或者是搭休闲西装。最主要是啊，这双鞋还有一个特点啊，它上脚可以增高5厘米哦。第四款麦昆小白鞋有点烂大街了，它的每双鞋款式基本上都是这样，只需要把鞋尾的颜色改一改，就可以搭不同的服装，而且它还有增高的效果。说实话，真的非常百搭。它的优点是款式好，但缺点就是它的质量。我当年又是年少无知，傻白甜的问一个主持人，我说怎么每期录节目都穿这双鞋，但它就不脏呀？然后主持人回复我说，因为我只在录节目的时候穿它呀。 Sorry。